大家好，这个，聊聊历史上的今天啊，聊聊历史上的今天。今天是4月20号啊，今天可聊的东西可不少。这个1653年啊，英国将领奥利弗·克伦威尔用武力解散了英格兰联邦的残缺议会啊，1792年，法国向奥地利宣战，触发了法国大革命战争啊。1862年，法国微生物学家路易·巴斯德完成了首次巴斯德消毒法的测试，这个对人类的卫生啊、健康啊都有好处的啊。1940年啊，有一个电影叫《魂断蓝桥》首映啊。魂断蓝桥好像是一个黑白片儿哈，讲的是一个英国军官的爱情故事啊。现在情节有点记不太清了，有那么几个镜头还能想起来。黑白老片子，1945年的4月20号，美军攻陷德国的莱比锡啊，莱比锡也是一个古城啊，在德国来说也算一个大城市。1946年，英美调查委员会提出关于解决巴勒斯坦问题的决议，批准10万犹太人迁入巴勒斯坦。那也就是以色列建国的开端啊。这个其实，在欧洲范围内或者世界范围内啊，一直有一个犹太复国主义。犹太复国主义呢，还有一个名字叫锡安主义。锡安就是一个锡安的银店，这个银店就是犹太国家、犹太民族的象征。1949年的4月20号，北京电影制片厂成立啊，北影厂，在北太平庄蓟门桥的东北角啊，我认识他们那儿的行政处长和工会主席，也是我的客户啊。然后1949年的还是4月20号。国民党中央常务委员会，国民党的中常会啊，发表声明，拒绝接受国内和平协定。他就派了一些人哈，什么张治中啊，什么邵力子呀，是吧？去北平谈判吧，谈判破裂了。然后49年，也是4月20号同一天，中国共产党、人民解放军啊，解放军 PLA 发动渡江战役，突破长江天险。这个应该是在1000多公里长的战线啊，我们小的时候学课本课文上都有这一段啊。然后还是在这一天发生了"紫石英号"事件，"紫石英号"应该是一艘英国军舰，在长江里，应该是它和解放军发生了冲突。然后过了2年啊，我原来说错了，我原来一直认为是50年，现在看来是51年。镇压反革命运动，简称镇反。这个毛泽东致电各中央局，要求压缩杀人比例啊，可以超过1/1000，但不要超过的太多。不知道他这叫压缩还是叫增大哈，增加1/1000，1000个杀一个，1万个杀10个，是吧？然后100万呢，100万就杀1000个。那1个亿呢？再乘以100，1000乘以100，1万10万，然后全国呢大概4亿5千万，杀45万，可能具体数字比这还多啊。镇反在我们安定门外啊，杀了2个人，一个叫赵黑马，据说他是一个恶霸。当然啊，我们没看到任何资料啊，但是他的后代子孙，他的孙子。他的孙女儿、他的重孙子都是我们的街坊，住在同一条胡同里，非常熟。还杀了一个叫薛颠的，也叫薛秃子，说他是一贯道，但是他也同时是某一个武术派别的辈分比较高的人。然后国内我有一个东北的朋友，他就是练这个武术门派的武术的，当然这属于传统武术啊。如果徐晓东看到的话，可能又来说这哥们儿徒有其表哈，当然那是他们的事儿啊，是自由搏击和传武的事儿。
这上头说1978年大韩航空的902号班机因误入苏联领空而遭到苏联空军的攻击，造成两人死亡并迫降于摩尔曼斯克州。这个摩尔曼斯克是苏联北极，是白海这一带，好像那边有个半岛叫摩尔曼斯克半岛吧，有个城市叫博朝拉，好像在这个摩尔曼斯克这边可以看到北极光啊。好像还有一次，另外一次是在远东，在勘察加半岛还是在这个萨哈林岛附近，苏联把一架大韩民国的大韩航空的飞机击落了，那次应该死了几百人，也是说误入了苏联的军事基地上空吧，或者是临近之后苏联击落了。我感觉这大韩航空也是倒霉蛋儿哈，有点像最近这些年的马航，马来西亚航空，马航一次在飞往中国途中失踪了，某一年的3月8号之后，然后又在乌克兰上空被击落，连着出两次事儿。马航之前是大韩航空啊，都是连着出事儿。然后1984年英国外相赫维这个名字一看就是香港人或者台湾人给起的，大陆肯定不这么翻，大陆翻译成赫德吧，赫德，赫赫有名的赫，道德的德，在香港开记者会宣布英国将于97年放弃对香港的管制。哎，还有一件事挺有意思啊，99年宁夏银川发生420袭警爆炸案，4月20号袭击警察，并且还有爆炸啊，这应该是一个恶性事件啊。这件事我之前毫不知情啊，99年的时候啊，然后是又是99年科索沃战争，美军向科索沃发动最大规模的轰炸啊，还是这一天这一年，美国科罗拉多州的一个中学校园枪击，是吧？一般当你说到美国某一中学某一大学的时候，后面往往关键词就是校园枪击，两个枪手杀了13个人，然后这哥俩自杀了。然后03年中国卫生部公布啊，4月20号这天中国内地感染 SARS 的个案大增至超过1800人，之前的数字是被人为压低的啊，死亡人数79人。2010年啊，这个隶属于英国石油公司的，英国石油公司叫 BP， 叫 British Petrol BP， 它的一个深海石油钻井平台啊，发生井喷并引发漏油事故，造成11人死亡17人受伤，应该是发生在北海这一带啊，北海一部分是英国，一部分是荷兰，可能还有点比利时吧，还有挪威吧。2012年啊，巴基斯坦博雅航空213号班机降落伊斯兰堡贝纳齐尔布托，贝纳齐尔布托是巴基斯坦的一任女总理，后来被人暗杀了，在竞选的时候，在路上走的时候开着车，她露出身体来搞宣传搞演讲，被人枪杀了，坠毁了在这个贝纳齐尔布托机场，机上121个乘客和6个机组人员全数罹难，一共127人。2013年啊，中国四川的雅安的芦山县发生了里氏 7.0 级的地震啊，这件事我还记得。那么有谁出生呢？又回到了这个 Adolf Hitler。还有一个叫卡尔米勒的啊，这老先生，据说啊，公元429年，中国的数学家叫祖冲之啊，他出生了。570年，穆罕默德，伊斯兰教的创始者啊，他死于632年，活了62岁。穆罕默德是麦加城里边古莱什家族的成员，他们这个家族叫古莱什。
现在的约旦国王，这个约旦的王族就是麦加的古莱什家族。1808年啊，拿破仑三世叫路易·拿破仑·波拿巴，他是法兰西第二帝国的皇帝，他出生了。他死于1873年。1871年普法战争他失败了，过两年他死了。1889年阿道夫·希特勒啊，1945年逝世。昨天我介绍了希特勒的一部分生平啊，过几天我还会分几期再给大家介绍一下希特勒啊。希特勒值得他的分量啊，足够咱们来介绍介绍他啊，了解了解他。他对近代现代的历史都有很大的影响。梁思成啊，梁思成是1901年出生的啊，文革受难者，1972年去世了。还有一个叫1893年叫祖安·米罗的，他是西班牙加泰罗尼亚超现实主义的画家、雕塑家，他死于1983年，活了90岁。陈梦佳1911年啊，1966年去世了，55岁。这个岁数正常来说有点短，是吧？可能跟文革也有关系。他是中国现代考古学家、古文字学家。这个卡尔米勒啊，刚才那照片这老头是瑞士的物理学家，87年诺贝尔物理学奖的获得者，就是这个老头啊。登盛，1945年登盛啊，缅甸第八任总统。1938年琼瑶是湖南人，真名叫陈哲，两个吉利的吉并列啊。38年出生的啊，琼瑶。那么他是，我想想，38、50、62、74，子鼠、丑牛、寅虎，属虎的。琼瑶是属虎的，除非他生于春节前。生于春节前的有可能属牛的啊。这个台湾还有个三毛也姓陈啊，叫陈平。还有72年出生了一个台湾的歌手叫彭佳慧啊，彭佳慧我就不太熟悉了啊。这个我最熟的还是邓丽君、刘文正啊，包括什么那个高凌风、青蛙王子高凌风、凌风，是吧？极致歌王张帝，是吧？这个凤飞飞啊，这些人我比较熟。后来的什么小虎队儿，是吧？苏有朋，这个张宇，这个还有这个张惠妹啊，张震岳，是吧？钟镇涛，这个姜育恒，罗大佑啊，这些人比较熟啊。张雨生。这个彭佳慧我还真不太熟，可能是个二线三线的啊。还有个叫鹿晗的啊，说是大陆的男演员、男歌手，这个我就不熟了，这太年轻了，1990年的啊。1990年属什么呢？往前推，1978年、1966年属马的。这鹿晗我就不熟了，但是我知道有这人。可是他长什么样，演过什么，拍过什么，我是一点都不知道。那么去世的有谁呢？有这个，有一个英国的聋哑的天文学家叫约翰·古德利克，有克里斯蒂安十世，丹麦国王，有阿富汗的王后叫索拉雅·塔奇，有一个叫叶永志的台湾的国中学生啊，国中就是初中。他的死亡对台湾的性平教育造成广大影响。性平就是性别平等，可能是个女性学生啊，女学生。85年出生的，2000年4月20号死了，大概也就是14岁到15岁啊。还有一个03年去世的叫宝永琴，姓宝的，香港的女性的亿万富豪，名媛。名媛也可以理解成交际花啊，但是这么说好像有点不是很庄重啊。她是刘銮雄的原配，1954年出生的。今天有什么节日呢？有一个联合国的中文日啊，
从2010年开始的联合国的中文日，还有一个国际大麻日，还有这种日子啊，太奇怪了啊。好了，这个关于今天啊，历史上的今天4月20号的就聊到这儿啊，谢谢大家。